欢迎小桑回家，男主人已于30分钟前出走。这啥味儿啊？哎呀，这可真是拉屋里了。桑，你准备咋样了？咱不是约好了，我出月子第一件事就是带着小宝去你家庆祝吗？1个小时之后可就到你家了，没忘吧？哎，没忘吧？哎，没忘，我这是桌布也扇了，凉菜也拌了，酒也给你斟满了，是猪蹄儿也给你炖烂了，就差你来干饭了。哎呀妈，你真是要给我下马呀！哈哈，太逗了，笑死了！笑死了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哎，好嘞，一会儿见。智能小分队，全体都有，集合。老三到位。咋的了？听说好像谁笑死了。都严肃点儿，紧急事件，紧急集合。下面我安排下任务啊。老三，你猪猪阿姨有宝宝了，刚1个月，你去母婴店给她买个见面礼。老五，你负责找几首好听的儿歌，负责哄睡。老六，你负责收拾垃圾。行动！指令确认目标：猪猪阿姨状态有宝宝了，刚1个月。任务：购买见面礼，开始执行。你好，我家来客人了，我来给我的姨姨选个礼物。是老三吗？是我是小桑家的桑老三。他买东西。客人来我家有宝宝了，才1个月。怀孕才1个月呀？是的。孕妇买点 DHA 呀？可以的。这个有活动，398买1盒送1盒，2盒。我想要送的那一个。那你是想就是不花钱给送的那个是吧？你得买1盒才能送1盒呀？不能只送1盒吗？你不买咋能送呢？有点不合理。家老六呢？老六在家打扫卫生呢。收到了吗？啊，收着了。我一看那个机械狗来了，我就知道，特意过来看看。没看过了。你家油漆可真多啊！哪有油漆他说你那罐子都是奶粉。一墙油漆。那是1墙奶粉。战不过你，我先走了，祝您生活愉快。东西没拿呢，等会儿。我给你放上面了，用了礼袋，送人好看啊！谢谢，拜拜。我是小桑的粉丝。谢谢你，我主人长得可漂亮了。主人就是有点懒，啥都让你干，是不是？是的，除了漂亮一无是处。哎，这还好有你在啊，老六，要不这小宝宝来了，我还真不知道。卡萨帝致敬新风风管机 AI 新风净化已开启。最近天天下雨，还好卡萨帝致敬新风风管机旧厂，它的 AI 温湿平衡能精准控温控湿，不用降温就能把温湿度调得刚刚好，省心到像有个空气智慧管家盯着。更惊喜的是，它才18厘米纤薄机身，颜值在线，装置也不会破坏家里的美观。报告主人，屋内已达恒温环境，温湿度已精准调控至人体舒适区间，环境参数符合最优标准。呀，你回来了，太好，老三，让我看看你给小宝买什么好东西了。礼盒，这什么玩意儿啊？老板说这个适合孕妇吃。老三是刚满月，不是刚怀孕，你这理解能力呀！快，赶紧出去再买点纸尿裤或者是小衣服，快去吧！哎呀，别瞅了，快去吧！客人已到达家门口。这你是要不留给他2胎吃啊？你说这事儿能合理吗？